他说他决定将自己就限制在他的车子里面，那车子就停在他家门口，这个以常理来讲是不可能的事情。所以基本上在他2月8号接获居家检疫通知书的时候呢，应该就已经有在车子跟他家之间来来去去。黄金台商他从2月8号入境之后，在小港机场这边接获居家检疫通知书，那他所留的地址就是他目前在高雄市的居住地，但是呢，因为由于顾忌他可能会有发病传播给家人的这个风险，因此他说他决定将自己就限制在他的车子里面，那车子就停在他家门口。那原则上这是一个不合常态不合常理的一个事情了哈。那从一开始这样的行为基本上就有规避这个居家检疫的嫌疑。那2月9号当天，他又以这个身体不适为理由径自跑到里办公处这边找里长。那这样的行为呢，也在我们的调集的这个市政里面很清楚的呈现，因此我们会以违反居家检疫的规定，处以新台币1到10万的罚款。